这出门旅游呢，要注意文明，同时也要注意安全。这手机是重要的物品，如果不小心弄丢了，肯定很着急。有一名游客在美国的科尼什海豹救助中心参观的时候，不小心就把这手机啊掉到了水池里边，沉入了昏暗的水底，消失不见了。这位游客特别着急，那想不出什么好办法。正当他要放弃的时候，9岁大的水獭斯塔尔斯基啊，竟然主动的潜入到水里边，用这个嘴巴拖住手机啊，这把它拖出水面，并且镇定的把手机送到了惊呆了的饲养员的手中。饲养员都懵了啊，他怎么这么聪明呢？据了解呢，这斯塔尔斯基是在2009年来到这家救助中心的，这性格很温和，特别惹人怜爱。平时呢，经常玩小石头啊，或者爬到这个游乐设施上面啊，但经常因为自己胆儿太小，都不敢下来了啊！真是一只让人惊讶又喜欢的水獭啊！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去爱护小动物们啊，他们也会回报我们的呀。